诸位同修，诸位同学，少忧少恼少病安乐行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请放掌。那我们看现前学佛的人，可以说绝大多数都偏重在修福，把修慧疏忽掉了，修慧非常少数，福慧双修的呢就更少了。在经典上啊，有一个故事，应该大家也常常听过。故事啊，在佛法里面讲就叫公案。这个公案就是说啊，佛陀当年在世的时候，给他的弟子说，有一个阿罗汉，因为那个时候的出家众啊，生活的方式是托钵，这个吃饭呢、是日中一食，树下一宿。出家人每天吃一餐饭，这一餐饭呢，不是自己去煮，而是到外面去托钵。那么这个托钵呢，有规矩。托钵的规矩啊，是只能托七家，次第起食，一家一家按顺序托七家，不是说一条街有十几家，从头托到尾。不是啊，也不能说看到这一家好像比较贫穷，这个饭菜啊可能比较不好，跳过去托别家，不行啊，要按照顺序次第托七家，这是为了防止贪心。佛陀规定只准托七家啊，那么如果托了七家都没有受到供养，那么你就好好回去饿一天，到明天才可以再出来托钵。那么其中有一位罗汉啊，常常托空钵啊，出去托钵啊，没有人供养他。那么佛呢，就说出他的因地，他什么原因托不到啊？说他过去生中修慧不修福，所以现在证了阿罗汉了生死了，但是呢，没有福报，有智慧。要生死出轮回，但是啊，生活过得很清苦。另外呢，也有一个在过去生中是他的同学，他跟他相反，专修福报不修慧，戒定慧三学他都疏忽了，都不重视，重视修福，到处布施供养救济，这是修福报。那么这一生呢，这个修慧的他证阿罗汉了，修福的呢，他堕在畜生道，堕落在畜生道里面，但是啊，很有福报啊，虽然做畜生很有福报，他是一只大象，一个国王的大象，国王要出去啊，这个大象是他的坐骑啊，所以这个大象呢，皇帝这个国王啊，派专人伺候，派人来伺候这个大象，天天为他梳洗
照顾他的生活吃喝。这个国王出去啊，这个金银珠宝璎珞啊，把这个大象挂得满身做装饰。大象挂璎珞，福报很大。有的人过生活都没有这个大象过得好，前生修的福多，修福报。那这就是说出这两个人在过去生中是同学，一个修福，一个修慧，两个都有缺陷。畜生是愚痴，另外一个呢，虽然证阿罗汉了，但是啊，常常没饭吃，这也很苦恼。那么这是讲到因果，这是真实的。佛没有妄语，佛没有戏论，佛不会给我们讲开玩笑的话啊，所说的都是真实的。所以如果我们明白这个道理，我们可以看到现前的社会啊，有许多确确实实有智慧有学问，见解确实很高明，看事情看得深远透彻，可是呢他贫穷，那在社会上没有地位，没有财富。这个家师也说过，他过去的老师方东美先生就是一个例子，有智慧没有福报，一生教书拿一点薪水，说有的时候啊，看到喜欢的书啊买不起，那看到好的书想要去买没有钱，所以这个我们就晓得他过去生中修慧，慧修得多，福修得少，所以他这一生清苦。那么我们又看到很多发大财的人，大企业家，他们可能小学都没有毕业，确确实实没读过什么书，也没有什么高深的学问，可是他有财富啊，许许多多有学问的人替他工作，听命于他，听他的差遣，这就是前生福修得多，慧修得少。所以佛家教给我们要福慧双修，福慧并重啊。我们在三皈依里面常常念到皈依佛二足尊，二足是什么含义呢？二足是智慧福德，足就是表示圆满具足，佛的智慧圆满，福报也圆满，世出世间的人没有比佛福报更大的，那也没有能超过佛的智慧，所以是二足尊，这是诸佛做一个榜样给我们看，那意思就是叫我们在修学的过程当中不可以偏重在一边，一定要福慧并重，福慧双修。那么这一段经文里面有供养的境界，有供养的因缘，有供养的物品，
有供养的仪式。那这些我们都要明了，这是布施供养，这都是修福。佛家常说，入道以智慧为本，但是智慧呢，一定要以福德为基础。所以这个十大行愿里面，第三愿就是要我们广修供养，可见得这件事情确实很重要。那么这一段里面我们要讨论的第一段呢，是讲境界，境界之大与前面两段经文呢是相同的，境界都是以尽虚空遍法界来说的，一切诸佛都是我们修供养的对象。这下面经文又说，我以普贤行愿力故，起身信解现前之见。这一句经文是讲我们能供之因，这样广大的境界我们凭什么能供呢？凭着有自力跟他力。他力是讲法力，我以普贤行愿力故，这个就是修普贤行，发普贤愿，这是普贤菩萨法力的加持。那么这后半句是讲自力，从普贤行愿力里面呢，我们明白了兴起甚深的信解，这样才能够做得到。这个前面每一段可以说能供之因都是相同的，都一样啊。那么下面呢是讲供养具，这个供养具就是供养的物品。那么这个物品的种类啊，实在讲也是太多太多了啊，说之不尽啊。那么这里只是举几个例子，悉以上妙诸供养具而为供养，这一句是总说，可见得这个供养具是属于物品，这个里面呢一样说之不尽啊。在物品里面呢，选择最好的来供佛，众生生生世世在六道里面生死轮回，苦多乐少，生活相当的困难艰困，为什么会这么苦呢？就是不知道修布施修供养，越是苦越舍不得，越舍不得来生就更苦，这个事情非常麻烦啊。所以菩萨行六度里面第一条就叫我们修布施。那么普贤十愿里面，这是列在第三愿，六度十度呢都是摆在第一，可见得佛法的确重视修福，把布施摆在第一。那么经里面呢，这个供养具只举了几样啊，哎呀，来做一个代表，而且这几样里面呢，样样都含有表法的意趣啊。我们看经文，所谓花云、蛮云、天音乐云、天伞盖云、天衣服云、
添种种香，涂香、烧香、墨香、如是等云。啊，那么这个几句就从供养句里面呢、举出几种，他举的有花、音乐、伞盖、衣服、香，那后面呢还有灯，举出这几种，一一亮如须弥山王，这是讲数量。燃种种灯，酥灯、油灯、诸香油灯，一一灯柱如须弥山，一一灯油如大海水。那么这是供养句，我们把这个文简单的介绍一下。这个花，供花，香花供佛。我们说到供佛啊，首先就会想到香花啊。那么经上这个经文上每一个供养句底下都用一个云，这个字啊，在一切大乘经典里面呢、也常常看到。它是什么意思呢？花跟云怎么会有关系呢？音乐跟云有什么关系呢？伞盖跟云有什么关系呢？这个云是什么意思？是表示诸法实相，表示一切的物相非有非无，是这个意思。我们看云，这个云，天上的云，远远看呢、一朵一朵的，近看去摸啊，摸不到。这就是说明一切万法相有体无，也就是《金刚经》上所讲的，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。有相就像云朵一样，有相，体呢？没有，体空。啊，能够知道这个道理，了解这个真相，才能看得破，看得破，然后才能放得下。看破就是看穿了，看透了，看穿一切法的真相，这是学问。放下就是福报，也是功夫。看破是慧，放下是福，真正的福慧双修。所以在一个字当中就有很深的意义。那么花，花代表因，为什么代表因呢？先开花后结果，所以花是果之因。花如果开得好，我们就晓得将来它的果实一定结得好。因此我们在佛前供花，它真正的含义是教我们看到花就想到我们要修行。修行是因啊，有修才有德，才有果，才有果报啊。将来成佛是圆满的果报，是表这个意思啊。我们供佛这些花呢很有限，哪里能像经上讲的这么广大呢？
这个境界其实我们要懂得，我们眼睛看到一朵花在这里，在我们观想当中，这个世间所有的一切花都在这个时候供养一切诸佛，是这个意思。我们看佛堂供的这些花代表因，那么外面的花就不是吗？路边的花就不是吗？都是一即一切，一切即一，这就是普贤行愿力。尽虚空遍法界一切诸佛刹土里面，所有一切花在这个时候同时供养，要有这么广大的心想、心量、观想。一切法从心想生，这也是华严经告诉我们的。心量要大，要专注，要拓开。虚空有多大，我们这个心量就多大。那也就是心包太虚，量周杀戒。平常我们没有读这个普贤行愿，不知道要心量有多大。一切诸佛刹土有多少，不知道。我们心量很小，想不到那么多，想不到那么大。这个心量小，窄小，那当然处处都是障碍，处处都不通。因普贤的力，把我们这个心量解开，心量拓开。跟虚空法界一样大。那么供果啊，我们在佛前供果，果刚刚讲了，果代表花，花是因，结果先开花后结果，有因就有果。果呢，代表菩提涅槃，代表成佛啊，这是果报。所以见到果呢，要想到我学佛目标是什么？目标就是无上菩提，也就是说，提醒我们自己要往这个方向努力。啊，那么明了这个道理之后呢，无论在什么地方，无论看到什么花，就要提起这种观照、观想。那么现在这部经是《华严经》，这个经的题目，完整的题目应该是《大方广佛杂花庄严经》。啊，我们中国人喜欢简单，喜欢简略，所以杂花呢只取了一个花字，把这个杂字去掉了，庄严也把庄字去掉了，只取了一个严字。这个杂花庄严的意思啊，就是像一个大花园一样，这个世间所有的花在这个花园里面应有尽有，庄严美好，它不止一种。所以华严经就像一个大花园一样。人人念弥陀，弥陀心中坐，法莲处处开，净土自拥有。老年生活何处去，要如何找到心灵的皈依处？
上尽下空老和尚的悲愿，为一切有缘大众修身养老，往生净土设下，发愿在这一生要求生净土，打造生命最好的归宿。欲缘乘船弥陀无尽愿，与缘深入弥陀无尽愿，随缘弘扬弥陀无尽愿，和缘共住弥陀无尽愿。上尽下空老和尚弟子，台中法莲净土学会上务下广法师，发愿在台中太平筹建光寿山法莲佛陀教育学院附设弥陀村，目前园区正在续建中，呼吁善信大德发心护持。您的点滴护持不仅是打造一座弥陀村，更是为自己及后代营造一座安身立命、长养慧根的人间天堂。邮局划拨账号22703000 22703000，户名台中法莲净土学会，洽询电话04-2291-3567 04-2291-3567 0919-952-231 0919-952-231，功德无量。